古橋事在記用寶缺，作者簡啟。專服戴毛竹，温下生辟為。竹蓮新雨後，山愛惜用時。寒露車相左，秋花落徑遲。家當掃落徑，作有個人奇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